I'll do the same. Boy, I wanna feel ya in every way. Don't even wonder, it's just a game. We're rocking body to body, let's go insane. I hit the spotlight all night, ready to go. Give you a hot night, so tight, ready to blow. I'm in the spotlight all night, ready to go. Give you a hot night, so tight, ready to go. 哎我去，电流麦，我这大哥了。上面那个石头不有个缝，从那缝进去也是个洞。是个洞吧？这有座房子吗？这里有洞，这还做基地？谁做基地啊？这个蜥蜴跑这么快干嘛？这好多这蜥蜴精了好多啊，比原来啊，原来憨憨球球的蜥蜴，我操，现在靠身边它就跑啊！我操，它把我惹到三个那里去了，好阴险！啊，你没跑多远呢，对吧？我没走多远，不在这里啊，刚上来，在海边呢。我操！三个一个野人，我两个野人，我操，奔着你们就去了，嗷啊三个野人，我操，冲你们嗷跑来，哎呦我去！怼他一下，哎呦我去，拖着追你们！上来一下就解决了噻。有三个野人过去了吗？看看。干掉了一个了，我们。好，解决了，倒地再来一下应该就 OK 了。已经死了，还有一个队长，看到没？头上前面还有仨，我跑了。队长是吧？哎呦，小蜥蜴这脚啊！他还知道拖他嘞，你看看，他把他拖哪去啊？还在救活的呢。哎呀，我现在怎么下水怎么？我现在下水怎么身上血洗不掉啊？洗得掉，到水里面洗就洗掉了。哎呀，怎么洗不掉呢？怼死你！好了，我倒了。你就倒了？哪儿呢？我来救你。他跪了。倒了。没事，我引着这两个，你救他。来，跑我这来，怎么样？哦，你爬那时候你挂了呢。哎，你们离得不近呢你这不太近了也。给他再给他两下，别让他救了，怼死他，怼得出个晕出来就好了。好了。我靠！两个就躲远点，隔挡躲啊，别去跟人家硬拼。三个打两个打赢了，不完蛋了。我要倒了！我倒了，快救我！我先解决了隐患再说，我来救他，你去逗那个。看你们弄的一堆火。死了！妈了个逼，把我烧了！哎，操！你在哪里？你在下面。走，搬走，一人搬一个。回家烤尸体。我操，烤尸体到散值了，都吃变成脑残了。烤尸体得那个骨头啊，你不要骨头啊。哎呦我，骨甲都拴上了。要说你要说不烧了多少石头啊？不烧了多少这个？看看啊，捡布啊，等下出去溜一圈捡布啊。晚上要不就先躲在这里。星际探险家现在没更新呐，等更新了到时候吧。要不我们这里做个防御，晚上就躲这里。压人哪呢？在这里接一个装水的、啊，没龟壳了，这不也满地的龟壳，只能扛一个尸体。是可以扛一个的，人家要扛几个，3个一起扛得来啊？
我想嘞，知道随便到这里到处乱做就行。哦，我这个血量还没有往上涨啊！血还会往回涨啊！你看骨甲怎么做来着？忘了呢。骨甲不就几根骨头加衣服啊，啊不加布啊？有布不了？那少骨头，骨头少。骨头满地，那个都是底下都是骨头捡的。多了银瓜子还不好啊？多了银瓜子就往那送呗。饿了他妈吃乌龟的那个，这里反正有乌龟，看看乌龟的那个，看看鸟的也行啊。渴了就不喝这个酒啊？这不有酒啊？原来拿这个药吃根药就好了。喝酒，渴了。这边还有个尸体，帮我过来抬一下。哪里啊？你把火点旺一点啊！怎么点旺啊？火啊，按 C 吗？不就点火啊？搞什么建筑物啊？按 B 键就是。我是第一件建筑，第一件。 B 键就做东西呗。啊，好多骨头啊！别敲，把那个敲掉了，把那个炉篝火一把就被你们敲掉了，等会。我看到头顶发亮那个，我想敲一下。那是人家的灯呢，你还想拿下来穿呐？啊，我飞我后背上了。想得美，飞以后背上。这里没有矿工灯，好吧？哦，这黄色是防御啊，打两下就没了，我操！还飞步是吧？有布啊，布需要啊，所以等一下要出去浪啊。哟，来了来了！什么玩意？你看，哦吼哟，女的就不敢砍你，女的就不敢砍你是吧？砍你是吧？我说3个人欧人家太过了吧？你2个禽兽。跟我太小了吧？我感觉。哦，这个怎么蹲在这里了？啊？你这2个禽兽对他做了什么啊？造型我也是醉了。啊，我就说啊，他蹲在那里了，你这2个禽兽肯定对人家做了什么。完了没步了，操！大动作。这波是摆的好，你看看。只是爱学习的好少年啊，对着更好拿着书。哇，咋了？看到讨论组里边啊，爱学习的好少年。你说我火把干嘛？烫着了，烫着了啊！这旁边不有水啊？你捂个屁呀！旁边就是海，你都不下去啊？这龟壳在这放着有啥用啊？你下了雨就有用，没下雨就没用呗。啊！你这骨头都没捡全呢，你们不把骨头捡全的呀？还有一根骨头捡掉去啊！我骨头都捡满了。哪有骨头？我放着烤火。谁又烤了火了？哎呀，要烤个吃的，烤个吃的。哎操，烤个吃的，烤一坨小肉。刚刚搞了2个那个。天亮了，过去拿武士刀吧。好啊。哪个是门啊？你要先找那个吧。啊？
不要去先找一点那个布啊，50刀在里面呢。布的话，一路上走吧，无所谓，捡到了布就下去，主要是火把，其他没什么作用。打你掉血吗？啊！嗯，我操！这么清楚。哪呢？你那房子大在里面呢。哎，我的肉呢？玩呗。啊，我肉哪去了？我知道。你居然吃我肉！为什么？把当肉吃。你们这3个禽兽，这3个禽兽我玩我看都看懂了。还要分呢，别分了，再分尸啊！我操，把火给砍掉了。没事，反正边上还有一个呢。什么鬼啊？我操！扛我一刀！操！现这在那个会误伤的嘞，我跟你说，这游戏，哦这游戏没有关键队友的嘞。这哥们儿做个房子在这儿，我们感觉，啊，你那给拆了？那门儿不对，那门儿跟在这儿根本进不去，好吧？那么造啊！哦，好吧。我注意那什么，我看能不能飞到里边去。哎，怎么一个就变骨头了？吃饱和猪走了吧？我们去找布是吧？不天亮再出现，现在出现了，晚上容易迷路哎。天亮了吧？没天亮啊？我操！你这谁拿腿敲了？我拿呢。哦，又来了，又来别了，打我呀！又来了！看到那个灯了吧？哎，我打你掉血吗？肯定掉血了，废话。我你掉血。说了是没有那上回个。不打。在哪儿呢？我拿腿打的呢。不来了，不掉到你面前了。哎呦，好酷啊这个！哎呦我操，蹦呢！后面又来一个拿灯的，哎呦我，这是队长啊，小队长。往哪跑？跪舔小队长，这往哪去？跪舔。我操，这女的，脑瓜很厉害了。它没有水吗？你没下雨哪有水？那锅不能快水吗？海水不能喝。烧啊！锅子好像是可以烧哎。我这有一小盆儿，能干啥呀？好像是可以装海水，我记得。再有一乌龟敲掉它。接不了水，真他妈差评。原来好像是可以那个的，不知道怎么用了。现在又来了，没吸个完了的吗？苍蝇大爷，苍蝇大爷的。烧死一只鸟啊！我说这些就是不怕了，这样烧他们的那个同伴，他们都不怕啊，没智力我操！又来了，打天神那个，嘿，我给，操！去年大爷，操！还不准。应该死的这2个人还在敲，你2个人好残忍。找个房子存个点儿。我操！这么大的房子只能存档。啊？点歌是要那个的，点歌要有积分才能点歌。你被谁抓的？直播啊！
开直播间了嘛？对啊直播里面嘛。好多骨头没有布，我操！我布也不够了，我可以再做几个。我操，你这很骚啊！你这一身都快全了啊！你帮砍下来点，老子已经全了，好吧？你帮砍点。还那个毛线。你武器你，这个武器我怎么扔不了呢？你什么武器啊？哦好，布没了。就我做的那个骷髅，我不想要了，这骷髅棒。你不想要就扔掉就是。还有我 NG 扔不了啊。哪里有 NG 啊？你就扔在身上，它又不影响你的占用的，你会按其他的拿在手上就行了，它又不影响你。你对我的爱有没有真过？你对我的情有没有伤过？你对我的话说的那件是真的，要是爱我你就不要再骗我。你的眼睛里还有收入啊！这个直播还有收入啊！你的梦境里有没有我从来提现都没提，太少了，不够100提现都提不了。那你现在多些了？又来了，又来了！哦，还带了一个中队长来了。早点说，别让我的爱迷茫着，随手跑很快啊！那么牛逼，那么牛逼！我这么多人，不过他又翻跟头，你看到没？哇，哪有这么屌？拿棍子，拿棍子，拿棍子！我叫你，怼死你！再拿，走了吧？吓我一跳！左躲，右躲，躲，开你小腿，按你小鸡鸡，散开！这个是我的，死了，喝走。洗一下，洗一下，黑了我。天神去砍树去了，太猛了。没有就喝酒呗，没有水就喝酒呗，我都是这样，最多就是醉了，还能怎样？你砍树去了，一会儿野人抓到进暖床。又来了，我操！来来来！哎呦，这哥们爬着过来了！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你啊？你干什么？那反手，你他妈以为你是听你想对谁对？反手，我叫你。这个姿势太有个性了，躺在那里。不来水呀、就没有那个。骨头太多了，我操，就没那个不行了啊！我这刚出生，东西也很全。烤个小鸟肉吃吃。哎，封面是水世界。这他这个封面审核好严格，我审了半天才审过2个封面了。啊，你这个现在属于是直播啊？我现在是直播啊，废话。我记得之前不是，录完之后然后往上传吗？不是那样，对吧？啊，那也录嘛，我现在边录边直播啊。我操，那挺骚啊！挣算份钱还能？我刚是吃肉了，我操！啊，没有，还有肉吗？人肉。遍地是骨头啊！我这里还有两坨小鸟肉。啊，你们人的肉进去了吧？那哪是没有人肉？布，操！是。好了，天亮了，走，出去浪去，先捡点东西再说。这你捡布还是干啥呀？捡布还得回那个飞机呢。走嘛，先去捡点布嘛，走走走。走捡布，啊你们去那个
你们去那个野人基地了吗？就是都是布那个地我哪方，是了吗？里都没去，哪能等着你带路。我现在找武士刀什么的还好找点。武士刀不是要在洞里面啊？嗯哼，啊，天神还在砍树啊！别砍了，走啊，进去浪去。反正马上就那什么了嘛。你反正看得到我，我操，又一个野人，在哪里的你呀？敲个毛线呢，敲。走吧，我在你后面，两个野人。管他几个野人。你要恋你战啊？找着那个，我操！就找着那个基地的时候，那个基地他妈怎么找我他妈也不知道下雨了，下雨了，有水了。找找那野人基地吧。哦，这底下有那个。要搞2个鹿皮跟那个来就可以装水，嗯，做那个袋子。兔子皮就可以做那个叫什么？现在啊，哦，这不是有布啊！我靠，这个箱子里面也是挡啊！快来快来，先到我这边上，就在你边上捡点箱子，一大堆的。快点哦！看到没？我的箱子打开了，你们也可以捡得到布的嘞。嗯，你们仨在一起了吗？没有啊，我不是在这里捡东西啊。这个池塘底下就是到那个青头门那边入口。对，要咱先找到那个才行啊！你没有这没有潜水呢，啊。好，这里有一个没有潜水服下不去的。没有潜水服你去不了。嗯。这俩干啥呢？香往漫天飞，我抓点鱼，抓点鱼，等下下去那个时候还有那个。那个野人基地他妈在哪呢？这他妈没鱼呀、这他妈有鳄鱼吧？啊，到这儿来。你找着了？走这个，走到这个基地了。这个下面有很多酒啊什么的资源啊。先去那地下找溜达溜达，底下能捡点吃的哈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这地方还可以存档，来存下档也行。啊？这地方可以存，就我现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。这个都不敲啊，这上面全是布啊。那存档来。存档不就在这个？雨下大了。我操，这还叫雾霾啊？这够清晰的。存档了吗？存了。存档下一个，下有个洞口，前面还有一个我记得。石头跟那个都捡够了吧？现在就下，现在往下走啊！这个洞口不通下面好像这个我记得。下去捡点东西啊。是这个还是那个了？我忘了。这边2个，还有一个。你说拿武士刀的，应该是那边那个有那个我知道。坡的那个武士刀在飞机头那儿呢。啊。这下面就有点资源啥的，没有别的东西。又听着僵尸在叫，不是僵尸，习惯性的。哦，来了，找你了。他给我堆眼里了。你他妈给我睡觉啊你！想打我！妈的！这里还有个洞啊！应该是这个洞。进这洞看看，走下去吧，多打野人。
下吧，你先下。来了吧，那2个。我在往这跑呢。刚刚我也喷了个档。你2个赶快过来，不然找不到了都。看你们俩已经下去了。啊，我们在下面，看到我们吧？它上面地图上显示是你们俩有一个。我被野人围攻了。你往下跑，不就不围攻了呗？哎，打火机是哪个来着？对啊， L。啊，我都忘了。哇，这有好多房子啊！我操，你又上去了？那个不是被围攻的？啊，你先上去，我在底下看一眼，看看洞是不是。我已经，哎呦，又追上来了。还有神去了。先生往我这里走吧怎么费。劲儿啊？这他妈是下清空门的地方，再往下他妈到哪去了？不是这个洞好像，就是往下一直往下走那个。再叫你摇。再找。去那应该进，咱应该进那个洞。你们先别下来了啊。这个洞不对是吧？不对，一直往下走。这边捡到2个绳子。这个一直往下走，这是往清空门走的洞。行动门没找到那个叫什么来着，是没去不了啊。有点刀这儿吃的。这儿也可以存档啊。啊，这个帐篷也可以存档。谁砍那么多树？你觉得做啥呀？砍那么多树？不错啊，为了那个树脂哎。这个洞下去吧。哎呦，你砍树干啥呀？树脂啊，王老师呢？我刚把他俩打死。往这边走啊。来了。往我们这边。这个洞啊，该从这个洞下去啊。哇，这下去吧，走吧。这是个天坑啊！这边。他上天坑去了，从那下去，从天坑里边一直往下走。问题是你没东西下不了啊，到时候去。来了吧？吧，王老师。先生先我下吧。正在往你们那边走。下去他妈要吃东西了，我操！哦吼，都没有东西嘛，砍只鸟，让我砍只鸟才行。妈的鸟还没砍到。应该对劲儿。这么黑？还没来啊，王先生。哎呦，这么长啊！来了。这下了洞，到时候就好难找。我操，这绳这么长吗？他们上哪了这是？哈哈哈哈哈！不是这俩是啊。是吧？应该。还是下来了。对，就在这儿对。按着 shift 不就往下掉的快的？这边有照片啥的，你们看一眼吧。这会用 CS 啊？这不有这个？对。这个。当时就死老高了。啊！你们直接跳下去了？啊！这有绳啊！这我看见了，我去，我以为你们跳下去了。做梦谁啊？好长啊，这个洞。你按那个 shift 能滑下去，不用那么走。这啥也没有嘛，矿工灯又不可以用。
有雷管，有一个任务，这边有那个吃的啊，在这儿很多吃的，哪是吃的吧？就是那个，你看我捡这些的都是吧？这儿就这一盘很多呀，哎，正好要吃一个士力架，对对对，吃点东西。然后里边还有一些，我记得之前是一些酒啊什么的，这全打，水酒啊都有。谁手上拎着雷管呢？我操！啊，那是雷管儿，我操！到我的吗？这是香烧蛋吗？亲个咪！雷管还香烧蛋呢？这吓我一会儿炸了。雷管那是，嗯，拎着手上好像不会炸吧？扔出去就炸。哦，哎呦，我以为香烧蛋照亮了呢。我这下摔伤了，我操！吓我一跳，我操！哎呀，哇，胖子！这，哎我操！我去你妈的！我带那个燃烧瓶了，我一会儿烧的。我操！哎呦我操！快上去！这地方他妈改了，我操！胖子撞起来好厉害的，我跟你说。哦，去你妈！这干懵了给我！我操！站开！我这里有燃烧弹，烧了他一次啊！往上站，他站不了，他撞不了这上面，知道吧？你们没上来啊？没上来，我们就在这里。你在底干着呢，底下。我看这哎呦，精神被他我被撞翻。顶下来了。快走！完了，我倒下了。废了。完了，这上边下去啊！他妈什么时候出船啊？我操！这屌！我操，老子看不清吧？我得拿火把拎起来看。他在下面应该是踩不到我。他就踩在那个身上踩了，在那个汪小生身上踩。哦，你怎么的还顶我呢？这还没哎呀，那个地址写着啥？哇！翻了我！地下超速了，身体超速了。啊，好的。我想去救汪小生，可惜一下去就被人家撸翻了。你都死了？没死。他在那踩啊，他在踩汪小生尸体，知道吗？烧他2下了。这有没有弓箭呢？有啊。哦，又翻了。把去咬我啊！老胖子，你有种爬上来啊！爬上来吧，该咬我。叫你！我马上挂彩了。吃过来，伸个毛线呢？你看到没有，在我这个位置上。哇，还在跳干，还会扑干，蛤蟆干这是。哦吼，先上。东西全没了。你们尸体不是在这里啊？哦，我先去上个厕所。这胖子他妈的没家伙对付他，看不清我这里。点着了再说，干掉了胖子啊！我来了，我来了，我一下就翻了。哦吼，好死了啊！谁冒着火就冲到我身边来了？
这里有个任务。这不是雷管吧？这是燃烧弹还是雷管啊？这是燃烧弹呐！刚刚那个手上拎的是燃烧弹，不是雷管啊。燃烧弹不是雷管，一滴的燃烧弹。把燃烧弹可以扔出去吧？啊？哦，可以吧？你看看看，挺好。啊！妈扔的到处都亮，多好！看那个，咦，摆在这里多。咦，哦，天神下来了。黄小生呢？黄小生尸体都没看到的时候。我刚上完厕所回来，往那边走的。话只会有个背包。有个背包是吧？现在是，原来是尸体。对，现在只是死了会有个背包。捡绳子吧，你们这有绳子把绳子都捡一下。都在了。这个燃烧弹这里也捡一下。这边好多绳子。啊，绳子捡掉嘛。再有燃烧弹也捡掉呗。来个任务吧，这里。喂，照明弹，这应该叫燃烧个毛线。绳子能做什么呀？绳子可以做弓箭，可以做弓吧，但是你要有羽毛才能做箭。我帮王小生这里已经扔了那个了，王小生应该看得到这里了吧？看到没有？还有人，看到没有？我看见你们名了，但洞口是不好找了。洞口就在这里。哎，师傅。啊。玩啥呢？森林呢？哟，今天才玩森林了。啊，我在机场无聊的等飞机呀。去哪里啊？我早来了6个小时。你来这么早？6个。没办法，沈阳高速因为今天下雪嘛，下午被封了。来。玩的怎么样？有没有到清风门呢？就在这门里的捡东西，现在在。刚开始啊。我还以为你们到清风门了呢。没东西怎么去清风门呢？慢慢玩，我继续等人，不是熬时间。啊，等人，等飞机。烤肉啊！烤肉。打到吧，王小生。我下来了。啊，你已经下来了吧？我们在这底下，反正尽是亮光，我操！喂，看到没有？那个胖子死了吗？死了。死了。灵魂那边探到了吧？是要往那边走，不要往那边走。这家伙烤肉啊！哎，我感觉我走错地方了。你又走哪？我走错地方了，不是刚才的地方，这底下是水。你们还不过来啊？不是那汪小生不是找不到路啊？啊，行，等一会儿吧。刚才说话的时候笨的像猪，刚才。啊，小猪啊！操，他不给我打个招呼，他奶腿。
我操，这上面还吊个人干，毛线！对呀、之前你看了上面吊个人，我扔的那个照明弹，你看到没？我洞口好像进错了。这洞口那个旁边这个帐篷，洞口有帐篷吧？但我好像也进错了。它有几个洞口啊？有2个吧？一个我们进的是在那个野人基地边上的那个洞口吧？我过去接他去。我觉得他就在我们冲吧，上面往往前走，这一种冲吧。啊！你看这下面有光啊！看到了没？主要是太暗了。你没灯啊？那你没火把啊？没有，啥也没了，就一打火机。这是看什么呢？然后这里有个那个嘛，这煤炸弹怎么过去啊？啥？你还没下洞是吧？我下洞了。哎，这肯定不是我刚才来的那个洞口。我回接他去了啊！你们先过来吧。我不是在往上走啊。啊，你们往回找呢？现在我就不回去了。这炸弹搁什么能做呀？拿出炸弹了，就是那个了。拿那雷管轰一枪，你是不是天神？刚说话是不是天神？啊，你在这等我一会儿，我一会儿我就崩去了。等他来，等他那会儿。刚才在那边捡那个支架没捡着。什么？我说是他，士力架没捡着刚才。什么呀？你过来我这个位置，就刚捡绳子那些地方。天神是不是走错了？没有天神在那个我那个。啊，我出来了，这边。看到没？看见了。这洞口离这么近。没做标志，我们做个标志到那里。啊，下来没？啊，这看起来好恐怖啊！好深啊，这个地方。不行，要吃野人的肉了。你们谁要吃东西的话，问我要啊。现在还可以给东西吧？拿那个要饭那个啊。我这里挺多，哎呦我饮料是少了，士力架不少。有人要士力架吗？我要。你得先拿个碗出来，然后要饭那样，我再给人放你盘里。啊，对。喝的酒捡那个。哎，怎么给的呀？要放在碗里面呗。是你放在碗里还是我放在碗里？我一点吃了个屁的了。啊，对，我放在碗里。给，看到吗？啊，等会儿，别跑！让他们回来了。啊，拿走了吗？拿走了，全拿回来了。捡一下那个。
点下这个绳子啊，这些那个燃烧弹啊，这些啊不是燃烧弹，照明弹啊这些，还有任务啊，这个磁带啊，这都捡了，反正。那就走了。这是油脂啊，什么鬼啊？走啊！你们两个还在干什么？好了好了，两个人一个人拿个牌子在干什么？斯利亚给他个斯利亚死，让他完全没有体力了。我刚在这捡了不少啊，你们没捡着吗？我这也快开始有点，有这么多绳儿。捡满了就 OK 了，走了。这手柄捡了。啊，这里还有个任务。哦，这是什么啊？这有纸啊，树脂啊，这里还有一堆。那速度！你们还在这干嘛？两个？快点！我点的火把，快往这边走啊！快点，一会儿没布了，我说火把点了很浪费啊。快点！炸了！